尬掐可不是爽帅，尬掐可是要拼命的。这支风格还真有趣。好，今天生意真不错哎，居然有8000多。当然啦，这种漂亮的东西才卖199，生意当然好咯。照这情形看来啊，再过不久我们摊子成本就可以回收了。来来看，糟了，不知道严不严重，板子都裂了啦！我才买3天呢，成本都还没收回来。小姐，你冇嘢吧？下次小心啲啦。我仲有事，我走先啊。你呢个黑人真系表车仔，仲翻做我嘅探车，叫我哋点做生意啊？唔该，你要飙车去大道路，去台中啊！你仲讲我系你嘅车主嘅车乱撞，系我甩车，车唔知点啊！你有冇搞错啊？电单车点可以喺度？我哋喺行路，唔喺揸车。但系你哋推嘅系摊车，既然系车，就要遵守规范。嗰台嘅摊车唔识牌噶，占歪你啊！你赔唔赔啊？唔赔。你是无钱赔吧？你老豆我其他无，就系有钱。你老豆我唔系唔赔，系唔想俾。妹妹，唔好同佢老输。你啲人唔好读书嘅，对付呢种人要用自己嘅手段先得。海瓜熊大高，我警告你，我是不想要这女人。我最后警告你，你要是再过来，我就再不客气。别任性嘛，这家伙只算半个女的啊。打个商量嘛。算你运气好，我拳头从来不打女生的。
值不少钱，我就不信他不想要回去。啊！项链。看什么啊？要不是今天那两个地摊妹突然冲出来，我早就吃完我的蛋糕了啦。喂，今天这场比赛是场意外不算，改天让你一个轮子，我都能赢你。喂，太快了啦！喂，会怕？我要怕什么啊？我跑不及上人，你他们那边赵坤帮我下车啦！喂，走。算你狠，你在这里等着不要跑，等我骑车回来电你。随时候叫。我现在就回去。笑个屁呀、啊！我赶快想办法救我啦！顶多现在起步，我让你50公尺嘛！求我啊！求你！妈嘞！因为拜托我还不让。